啊，好大的钻石呀！对不起，小姐，请不要碰那个。都别动，这是抢劫。哦，是的，这就是一见钟情，宝贝。把珠宝放在袋子里，快点！啊，真是个辣妹，我们简直是天生一对，不是吗？好吗？过来，我的爱人。嘿，别挡我的路，想都别想。哦，一个空袋子，完美。好了，该走了，再见，女士们。现在他回到家了，恶作剧者有一个小惊喜。哟，那袋子很重。哈，这是什么？哦，不管你是谁，你都要遭殃了。躲猫猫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救命！亲爱的，你要去哪里？哟，我想我跟丢了它，这样好多了。嘿，打开，这不公平！等一下，我就在我暗恋对象的邪恶巢穴里。看看那些东西，他一定是一个有艺术灵魂的人。哦，我也需要一张那样的海报。但是如果我只是看到他在……啊哈！让我们梳头发，然后……哇哦！这个奇怪的箱子在这里做什么？这是哈迪主题的美容盒。我们愚蠢的小凯莉决心变得和哈迪温一样漂亮。首先，我们得去掉那个大痘痘。就是这样。哦，哇哦，是我做的吗？恶心。好了，我们继续。到目前为止还不错。哎呦，这个真的很疼。也许箱子里有什么能帮上忙。毛孔吸收器。它不会很疼。哇，这真的有效。哇哦！即使在这里，卡莉也逃不过同学们的取笑。是啊，我想他们对我的看法是对的。哇哦，恶作剧者在这里有一个巨大的武器库。有什么东西可以用来刮胡子吗？一把斧头。太好了，让我们加入些泡沫，使剃须更光滑。再见，小胡子，我们从来都不喜欢你。好吧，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。哦耶，终于好了。啊，它变得更厚了。好吧，别让我失望，漂亮盒子。我的眼睛。真没想到。我看看。太可爱了。恶作剧者，恶作剧者，给我你的答案。哟，伙计，我累了。这可不好。天哪，我们真的需要剪脚指甲，是吧？是的，他不会喜欢看到的。剪刀在这里是不够的，我们需要更强的东西，激烈的东西。我能行，我们走吧。当当当！让我想想，我们还没完呢。我真的想好好洗个脚。我们加点沐浴油吧。事实上，让我们加很多吧。好，这感觉有点奇怪。好疼！那根本不是沐浴油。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我希望这面霜能有所帮助。是啊，效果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我的脚底还需要修正一下。我相信你能帮我，漂亮的盒子。你帮了我很大的忙，你知道吗？啦啦啦啦！红色指甲油，完美，那是哈迪最喜欢的颜色。瞧，易如反掌。哇，多么难闻的气味啊！我真的搞砸了。恶作剧者不可能会爱上一个不整洁的女孩。对我来说，一个迷人的微笑是很遥远的事情。这意味着我现在就得开始改变了。这里面一定有用的东西。哇哦，那是恶作剧者隐藏的浴室。那是他自己的牙刷。好吧，现在先忘了这个吧。哇哦，恶作剧专用漱口水。还不错。什么？
铂金牙架，那根本不是我的风格。哦，我完全忘了，还有一个美容盒可以看。口腔冲洗器，这正是我所需要的。我们开始刷牙吧。太好了，没时间解释了，我们必须现在就行动。嘿，我的眼镜在哪里？我什么也看不见。哦，救命啊！来人啊！哇，我又能看见了，非常感谢，不管你是谁。嘿，凯里，告诉我你打算怎么做？什么？是的，我在和你说话。真正的哈迪是不会死的。眉毛？哦，你说的对，我很久都没有修理它们了。好吧，给我1分钟。做完了，是时候开始治疗了。完美。零食。亲爱的，在这儿等一会儿。哦，好漂亮的模板啊！为什么我以前不用呢？哦，是啊，现在他肯定爱上我了。现在最难的部分，我们必须成为一个完美的哈迪。我该怎么开始呢？哦，显然是化妆。我们应该先把海绵蛋弄湿。哎，我是这方面的专家。那瓷器般洁白的皮肤是哈迪的标志性装扮，看起来很性感。达到完美的面貌是相当困难的，但凯里做到了。第二步，哈迪的红蓝眼影，用一个好的粗刷子涂上泡沫，就像这样。还是少了点什么。哦，对了，小心。哦，对了，心，来吧，来吧。我想我得采取极端措施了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，恶作剧者。哎呦，为什么这么疼？哦，原来哈迪就是这样让他的妆容看起来好看的。啊，亲爱的。好，我们的爱的标记在哪里？我们用鲜红的口红来解决这个问题。你永远躲不过我的吻。来吧，这才像话。哇哦，好了吗？我现在跟他一样了吗？哦，对了，我完全忘了头发的事。我有个主意，这些染料会很完美的。我所要做的就是把比例弄对。让我想想，我们不需要那个。现在让我们开始吧。再见，丑陋的老佳丽。再见，我过去无聊的生活。再见，跟哈迪打个招呼。哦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我们差点忘了最重要的部分，哈迪的辫子。嗨，恶作剧者。哇，多酷的枪啊！不，那也不行。哦，天哪，为什么我以前没有见过你？过来，我的宝贝，摆姿势，再来一次。哎呦，哦，好疼。但那是什么？又一个神秘的箱子。哦，天哪！哦，恶作剧者会非常惊讶的。梦想成真，书呆子凯里已经变得面目全非了。我真的得学会穿高跟鞋走路了。哦，有人来了。哎，小傻瓜，我刚为你抢了银行。不，离那远点儿。来吧，你在怕什么？他，那我就把他赶走。嘿嘿，伙计们，不可能，这不可能。是的，是我。这是不是意味着现在有2个哈迪要对付？哈利温和普朗克又回来了。这家商店不会自己抢劫自己。钱和黄金，现在就给我！你肯定不想惹这对夫妇，一切都在按计划进行，这差一点惊喜了。普朗克会很兴奋的。这里还发生了什么？看起来很可疑。布丁，你答对了，你要当爸爸了。这是个好消息，家里又要有一个超级大反派了。你们为什么只是站在那里？鼓掌，欢呼吧！
给我吧，亲爱的，你一定很累了。哈迪温的肚子变得越来越大，但是怀孕的情绪波动很严重。手拿开，普兰克，你打扰到宝宝了。亲爱的，怎么了？我受够了，我要走了。一场家庭斗争即将发生，但是普朗克会查个水落石出的。哎，医生，我们约好了。这把椅子不太舒服了。开始吧，医生。把手拿开。哦不，医生有麻烦了，这个情况很糟糕，爸爸将不得不干预。哈迪，仔细听着，我们需要做超声波，现在就做。就这样吧，但这是最后一次了。医生一定会成功的，除非宝宝从中捣乱。哈迪，怎么回事？没关系，宝宝就是不喜欢超声波。他遗传了你的脾气，普朗克。医院里再也没有超级恶棍了。准妈妈们睡得很浅，主要是不要打扰哈迪。这就是我所需要的。亲爱的，把你的腿往后移一点。晚安。但是今晚美梦破灭了。在哈迪温面前的是他最大的敌人。继续下去，蝙蝠男孩就会坦白他的善行。哎呀，我的错误，不是蝙蝠男孩，是他心爱的布丁。他现在有很多麻烦，但是挠痒痒总是有帮助的。但是梦还在继续。你逃不掉的，蝙蝠小子，接招吧！谁在那里？很明显，哈迪又在和人打架了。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给我，让我们回去睡觉吧。现在心爱的人不会梦游了。什么？已经是早上了？不会吧？早上好，普朗克。为什么我的手被绑住了？随便吧。振作起来，普朗克，看看这美好的清晨。如果你这么说，亲爱的，该考虑给孩子买婴儿床了，会很舒适的。普朗克，你在这儿呀？看，这是婴儿的婴儿床，我们要把它放在那里。爸爸有一份责任重大的工作要去做，他需要清理出这片区域。把多余的东西都拿出去。但我们这里有一个非法居民。你是怎么来的？哦，这是什么味道？这家伙应该被赶出去。亲爱的，你怎么对待客人呢？有伤风化。先生，您要喝杯茶吗？不要拘束。另一方面，普朗克没有被邀请参加茶会，他还有很多清理工作要做。而哈迪就是这样一位好客的女主人，她决定带他参观一下房子。这不公平，哈迪！这个无家可归的家伙是一个很棒的产妇护理培训师，一个拨浪鼓，一顶帽子，他就像一个婴儿。爸爸，快收拾好了。干得好，布丁！快看，快点看看你的新婴儿床。谢谢你，妈咪。哈迪，普朗克，不要妨碍排练。宝贝，超级大反派必须时刻保持良好的状态。哈迪正在做瑜伽，现在最主要的是平稳的移动。哦，我想已经开始了。混沌能量是超级恶棍馋的最佳来源。普朗克总是支持他，是件好事。亲爱的，你今晚不会很久吧？No。但是布丁有大麻烦了，敌人要赢了，救命！
真是糟糕的时机。但是既然普朗克问了，我来了。是啊，混乱的气氛不再一样了。放开他！哦，问题解决了。我来了，普朗克。你总是惹麻烦。今晚晚餐有好吃的，请自便吧，亲爱的。好吃。哈迪有烹饪天赋。这是你的茶。那是什么，普朗克？哈迪，这是你的。不要骗我。就这样吧，你搬去和你妈妈一起住吧。怀孕情绪波动太大了。哈迪为什么如此生气？忍耐一下，普朗克。想都不要想，哈迪。我要证明我们俩谁是对的。普朗克现在有2个吻了，他们是一样的。怀孕的哈迪温变得如此健忘。你的茶，亲爱的，这期间我会打扫干净的。滑板车是最好的交通工具，但是超级恶棍却没有这个，真丢人。普朗克，我也想要一个，拜托了。如果你心爱的人要求什么，你必须去做。这是给你的，亲爱的。普朗克，他有一件很酷的帽衫，我想要。小子，把衣服脱了，还有别出声。你怎么能拒绝一个超级大反派呢？他的话就是命令。这是给你的，亲爱的。谢谢你，普朗克。衣服适合我吗？当然了。我们回家好吗？但是哈迪还有一个愿望，薯片，它们看起来很美味。嘿，伙计，又来了。但是你不应该让怀孕的哈迪感到难过。给你，不用谢我。偷来的薯片最好吃了。普朗克，这家伙为什么需要裤子？这位女士在这里做什么？亚当，你没事吧？这里发生了什么？他们也要有孩子了，太甜蜜了。滑板车和薯片对他们来说总会派上用场的。我想你把这个丢了。妈妈们总是会互相理解的，这就是永远的友谊。亚当，你真是一团糟，还给我。这是我们送给你的礼物。谢谢你，姑娘，你很可爱。你不能理解孕妇，至少留着你的裤子吧，伙计。今晚是电影之夜，而且有爆米花的话，最喜欢的电视剧就变得有趣多了。但是你已经感觉到苏打水了。哦，我得先走一步。哈迪，我一会儿就来。给孕妇让路。但是你得等很长时间，很长一段时间。多久了？我来了，普朗克。不，我得再去一趟。我马上回来。紧张不安，普朗克已经准备好了一个计划。问题解决了。哈迪也准备好继续看电影了。如果他再喝一小口苏打水，住手！你不能喝汽水，这对宝宝不好。普朗克变得这么体贴多久了？哦，好险！哈迪很痛苦，他想要一些东西，但他还不知道是什么。冰激凌怎么样？太甜了，拿走，普朗克。但是没有哪个妈妈能拒绝得了鲜花。宝贝，这是给你的。好难闻的气味。哈迪需要一个玩具。他真丑。普朗克没有想法了，但是救援来了。嘿，伙计，你为什么这么难过？来点披萨怎么样？出去，我现在没空理你。
你是我的英雄，这太有趣了。而现在我又悲伤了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哈迪被这家伙逗乐了，他不应该感到难过。对不起，孩子，我是为了爱。你不想赚点钱吗？布丁，你现在需要我的球棒。如你所愿，亲爱的，表演还在继续。这是给你的，好好享受吧。披萨，多棒的主意呀！也许哈迪会放松下来，但是他已经心情很好了。冰淇淋真的很好吃。今晚是抢劫之夜，没有人来接你，不要抱太大希望了。很快，超级恶棍们就要发财了，这里有很多钱。你能小声点吗，孩子？你让我感觉紧张了。抓住你们了，是警察，坏人跑不掉了。他们不会用手铐，但是哈迪有一个大胆的想法。我得去医院。别慌，女士，监狱取消了，我们得去产妇医院。亲爱的，这是个好主意，你是最好的女演员。你们能再快一点吗？孩子就要出生了。耶，我们到了。但是警察来了一个紧急电话，家长们可以接手了。万岁，危险已经过去了，他们愚弄了警察，他们现在可以回家了。等等，我想胎动已经开始了，这是真的，还好医院就在附近。哈迪会没事的，你能行。爸爸已经非常担心了，怎么过去这么久了？妈妈来了，普兰克，我在这儿，见见我们的儿子吧。不会吧，这是背叛！你上当了，布丁，这是恶作剧。现在来看看我们的宝宝吧，这甚至会触动超级大反派的心。真希望我们没有什么意外。这一家人准备好了，我们现在可以回家了。孩子就要出生了，妈妈等不及了。苏菲小姐，再坚持一会儿。我在努力了，不要让我分心。这太紧张了，连妆容也撑不住了。但是苏菲做到了，向你的宝宝问好吧。快过来，亲爱的，你会成为英雄的。怎么样，孩子？好痛！亲爱的，你真是个小捣蛋鬼。你喜欢布朗克这个名字吗？亚历克斯就要有女儿了，多么激动人心的时刻啊！亚历克斯先生，我们一直在等着你，进来吧。嘘，不要吵醒婴儿。好可爱的宝宝啊！他们真的需要慈爱的父母。阿妮夫人，谁在那儿？不，你不需要这个孩子。相信我，摇篮看起来很可怕，但是亚历克斯不会被轻易吓到。你好啊，小姑娘，我要做你的爸爸了。我警告过你，这是一个非常难相处的孩子。一切都会好的，安妮夫人。我会照顾好哈迪的。这些父母，他们从来都不听。今天是小哈迪的生日，爸爸做了有史以来最好的礼物。亲爱的，这是给你的，你喜欢吗？哇，喜欢！现在这只蝙蝠是我最好的朋友了。我差点忘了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哈迪将用他的球棒征服世界，但是首先让我们来关照一下房间吧。杂乱无章正是这个室内所需要的。哈迪，这是你的蛋糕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爸爸只离开了1分钟，舒适的房间变成了恶棍的巢穴。爸爸，嘣！哈迪，你吓到我了。那是我的蛋糕吗？当然是了，亲爱的，生日快乐！这个蛋糕太整齐了。我们会处理好的。普朗克的速度很快，你根本抓不到他。妈妈，快一点，加油！我们为什么要停下来？妈妈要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继续。妈妈，我可以要那个吗？
我的儿子很有品味，这辆滑板车太棒了，我相信你，普朗克。但是滑板车是给婴儿用的，一辆车，这就是普朗克所需要的，不是那个甜心。再见，妈妈，我赶时间。现在什么也阻止不了普朗克，他找到了自己的使命。只有普朗克在学校里没有朋友，没有人理解他的才华。普朗克梦想成为一个小丑。谁叫你上台的？好吧，观众并不激动。但是现在普朗克会让大家振作起来的，这一招总会派上用场。掌声吧！不可能，真无聊。姑娘们，拿好他，他以为他是谁？开始吧，回家吧，失败者。嘿，伙计们，怎么了？生活是不公平的，没人理解小丑。我受够了，不再会有小丑了，永远不会。还是他们怎么敢的？他们太忘恩负义了，他们会后悔的。让我们看看谁会笑到最后。我来找你了，你躲不了的。你们感觉怎么样，伙计们？姑娘们，该休息了。我们需要谈一谈。不许动，丹尼斯，我们还没完呢。不要大喊大叫，伙计。你现在不笑了？好吧，你现在可以休息了。还有更大的恶作剧等着我。哈利在学校的表现也不好，我讨厌这些刻薄的女孩，总是取笑她的风格。好看，你怎么不换衣服？别烦我，让我过去。不，哈利，这是我们的走廊，随便你们吧。哈迪会找到另一条去化学教室的路，就要开始上课了。他们又来了，多么令人讨厌的同学！哈迪，你怎么不去找造型师做做发型？时间差不多了。多少次了，我受够了，是时候行动了。化学不会出错的。哈迪要给他们放烟花，他化学得 A 是有原因的。把这些放在一起，还有这个。搅拌一下，就是这样。所以，姑娘们，要不要给我推荐一个造型师？不是的，哈利，你看起来棒极了。别再靠近我！他算错了，烟花以错误的方式燃放了。我的头好痛。我的脸怎么了？我的头发怎么了？但是看起来很不错。现在是时候对付恶霸了。银行里发生了一些疯狂的事情，这是抢劫。哈利再也不害怕任何人了。你好，这地方真不错。举起手来，别动。但是我们应该把你绑起来，你们自己能行吗？别担心，我很快就走，我会拿走所有的钱。但是哈利遇到一个对手，这家银行被另一个恶棍接管。拜托不要生气。你好，我是普朗克啊。我是哈迪。你好吗？不错的玩具，我能看看吗？但这要等到以后了。警察来了，我们必须保持低调。浪漫的抢劫以举行婚礼而告终。爸爸，我们可以开始了，别想跑。我爱你，普朗克。我也爱你，哈利。你为什么不说话，伙计？现在就结婚吧！现在我宣布你们结为夫妻。哈利，这是给你的，做我的皇后吧。爸爸，你喜欢吗？太坏了！你说什么，爸爸？亲爱的，没什么。爸爸很喜欢，对吧，爸爸？当然了。现在哈迪给我戴了一枚戒指，妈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适合你。哎，书呆子，没问你。离我们远点儿。没事的，爸爸，不要慌。现在新婚夫妇要接吻了。哎呀，戒指坏了，婚礼失控了。
但是普朗克会处理好的。小心！现在哈迪和普朗克为人父母了，这对超级反派来说是个挑战。亲爱的，看她多漂亮啊！她继承了我们的基因。我饿了，普朗克。为什么不去抢劫一家餐馆？但是另一个恶棍出现在这里。这对夫妇为了他们的孩子，付多少钱也愿意。别哭就好，好吗？过来。喂，你在干嘛？快放手！我不会再这样了，我向你保证。那很痛。好的，好的，我走。父母已经在那里了。这家餐馆很好吃。普朗克，我不明白，这是什么？宝贝女儿，你还好吗？你可真漂亮。我们继续走吧。父母们不必担心，小杰西卡是个真正的超级坏蛋。恶棍行为已经过去了，普朗克和哈迪可以享受平静的生活。孩子长得可真快，杰西卡正在为他的约会做准备。嘿，我今晚回来，好吧？等等，他穿成这样要去哪里？我们需要谈一谈，杰西卡。看看你的穿着就知道了。好女孩的形象呢？去你的房间，现在。现在妈妈和爸爸要开始培养女儿的风格了。她的衣柜里没有好衣服。妈妈，爸爸，我们一定要那样做吗？普朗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相信我，亲爱的。原来普朗克也是一位造型师，他能改造杰西卡。让我们在这里剪一块，再看那里，还不错。但是还有最后一步。别担心，杰西卡，妈妈知道她在做什么。你看起来很棒，伤他的心。别忘了球棒，亲爱的。他的王子来了，进来吧，我很高兴见到你。不会吧？他是谁？蝙蝠男孩的粉丝。他犯了最严重的罪行，你必须忘掉那个家伙。你怎么能这样，杰西卡？女儿，真不敢相信。你知道该怎么做，去吧。好吧，妈妈，对不起，蝙蝠男孩，惩罚就是惩罚。即使他们退休了，他们仍然是恶棍。我希望我们没有忘记任何事。抢劫是件很严重的事情。哈迪，看我在阁楼上找到了什么？还记得我们曾经很坏吗？好主意，布丁。我们得走了。银行不会自己抢自己的。还有很多路要走。等等我，普朗克，快跟上，哈迪。耶，老恶棍们到达了他们的目的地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电梯坏了。不会吧？老恶棍不走楼梯。我们必须找到另一个目标，哈迪。完美，这个不错。为什么不去吃点东西呢？放下冰激凌，伙计，我们不是在开玩笑。让我们离开这里吧。成功了，哈迪和普朗克重操旧业。哎呀，它掉了。不，我的骨头，给我一些，普朗克。哈迪，这不公平，那你就等着吧。哈迪和普朗克过着幸福的邪恶生活。蝙蝠男孩再也没有敌人了。我毕竟比你们活得长，你们拿我没办法了。蝙蝠男孩，慢一点，超级英雄的心脏承受不了。不，别告诉我，我们永远会是邻居啊！